Q 啦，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们的频道，我是石斑色。我是 Jessie。现在的时间是下午4点，我们已经下班了啊。今天我们下班的稍微早一点。然后呢，猜猜我们今天要去哪儿？银行、便利商场。当然不是啦，我们今天要去的呢是跟这个5块钱他们印的这个人有关，他叫埃德蒙·希拉里爵士啊，他也是世界上第一个征服了那个珠穆朗玛峰的人类。他也是个新西兰人啊，然后新西兰的最高峰呢就是库克山啊，所以我们今天这2天休息呢，我们要去提卡波和库克山。我们现在就出发了，出发！我们到了 Ashburton， 准备在这边简单吃一点晚饭，再接着赶路。我们现在已经到了 提卡坡了，现在是快8点了啊。我们现在是已经 check in 了，在这边的一个那个青年旅馆叫 YHA 啊，这是我们的房间。其实也很小，就是，但是你不用跟别人 share 那个卫生间什么的，所以的话，这个还是我们比较在意的，就，这是它的洗手间。看一下这个房间怎么样吧。哇，好小啊！如果有人，满足基本的需求。从那个我们住的地方出来之后，然后我们本来想说去超市看一下，结果超市8点钟就关门了。好在这边有个那个餐厅酒吧，现在还开，一直开到9点，现在是8点半。所以的话，我们来这边随便吃点东西，能喝点啤酒和红酒，然后我们再。提卡波的夜景啊，真的是夜，真是太黑了，我操！我们订的这个呢是带湖景的啊，但是现在呢，因为晚上我们也不知道。其实按理说，这个窗户打开，外面的话看出去应该就是提卡波的湖啊。等明天早上我们就知道了。现在是早上了，快8点了，看一下窗外的景色是什么样的。今天云比较多，太阳不好的话，那个湖是没有那个颜色的。但是这个位置已经很好了。YHA 的话，一般都会在那个位置比较好的地方。我们刚刚去超市买了点东西，然后这是我们的早餐：鸡肉卷、鸡肉帕尼尼，然后我们自己带了香蕉，然后买了一个那叫什么鸡肉块嘛，啊，找了一个靠窗的座位啊。我们已经从这边 YHA 这边退房了。我们今天去这个 Hooker Valley， 啊，来吧。提卡坡我们来过好几次了，但是这个约翰山天文台是第一次来。还有一个 Tekapo Spring 是一个温泉，还没去过，下次吧。到了这个去约翰山天文台的这条路的这个入口啊，它的开放时间是10点半到2点半，周2、周3不开。这条公路的话是属于那种收费公路，就你上去的话你要交一个过路费，过路费的话是每一辆车8块钱这样。Have a good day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去走这个环峰步道啊，就是环着这个约翰山的峰顶，然后它有一圈这个步道。
那边那个山顶可以上去看一下。哇哦！麦肯齐盆地这边是属于那种暗夜星空保护区，主要是因为这边是那个高山盆地，在晚上的时候，很多时候会是晴朗的，比较有利于观测这些天体啊、星象之类的。然后提卡波呢，这个小镇上的话，它有很多的这种观星的这些项目。19年2月份，我们来了一次这个南岛的这个环岛游，第一站就是在提卡波这边。然后晚上我们报了一个这个中文的那个观星的团，知识面啊什么之类的涵盖的都很广，也很有意思。有这个，除了说他会带你去观测说这个天上的星星哪些是哪些，还会有那个天文望远镜，他给你调的那个，你可以通过那个来观测这个宇宙中的天体，感觉特别的神奇，你知道吗？观星的这个项目的话，在新西兰南岛这边还是很值得推荐的。这个是山顶上的这个 Astro Cafe， 这咖啡馆，但是现在没有开放，应该就是因为疫情的原因吧。好，我们接下来要去普卡基湖，然后就是去那个库克山村啊。我们现在是到了这个普卡基湖，也就是所谓的蓝色牛奶湖啊，但是对今天没有那么蓝。阳光被遮住的原因吧，今天是多云啊。让我们看一下这边这个湖面的景观，这也是一个很著名的新西兰南岛的一个网红景点，差不多跟那个提卡波齐名的吧。但是只不过说这边呢没有什么基础设施，它连个小村子都没有，唯一有的一个地方就只有一个相当于那种游客中心，就 visitor center， 一个洗手间，还有一个卖三文鱼的那个商店。别的就没有了，所以的话，这边基本上大家来这边就是只是打卡、拍个照、录一些视频之类的。如果你像我们去年过来的时候，这个真的是对特别的蓝，人超多的。对，赶上天气好，今天天气差点，而且可能因为今天是周五，还没到周末吧。还有一个就是没有国际游客，所以就大打折扣是。